清水健康长青活力站这次规划了陶笛吹奏课程，除了透过音乐带给长者欢乐，也希望长者能从吹奏陶笛的过程中训练肺活量，促进健康，也欢迎更多长者一同来参与课程。最主要的目的也是说，哦，我们老伙仔可以练分他的那個肺活量，哦，肺活量的增加，哦，这样对于未来，哦，他的走路什么，哦，也是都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活动。我希望就我们清水川社区的较侪岁的长者，哦，有时间的话尽量来参加到我们活力站的活动。长者们吹奏陶笛刚开始非常难以上手，但在老师的细心教导之后，每位长者都能够演奏出一首动听悦耳的曲子，长者们也相信自己会越来越上手。我学是感觉足无趣味的，安尼，那迄就迄水感觉滴学学学，安尼无听，到尾袂咧，袂歹啦。到尾是爱，这是伫靠你的，食老伙靠这这两只手。差不多一季安尼，这个是无歹，这真正好。初级吼，啊，都得算尔，吼，啊，但是吼，那经过一段时间呐，相信会真进步，啊，本起来吼，会真好听。看到长者们吹奏陶笛，每位都相当的快乐。对此，许祝霞议员也感谢发展协会理事长与活力站成员们的用心，也希望更多的长者能够来参与课程，透过课程充实生活，带来欢乐。看这阿公阿嬷有诶80多岁啊，还在吹我们的小星星，这点是吼，说话刚刚非常趣味，都非常感动的一件代志吼。所以这嘛非常感谢咱啊社区理事长真正非常用心吼，以及尤其咱这老师，甲平常咱这志工吼，拢非常用心来带领咱家所有长辈啊，咱社区内底若有较年长的家阿公阿嬷，你若伫厝刚刚讲真无聊，我你来上课，我相信社区有遮好一个设备，遮好一个师资吼，欢迎咱家阿公阿嬷会当有时间来家上课。议长何胜峰也期盼在清水健康长青活力站用心的规划之下，带领长者参与各式课程，让他们晚年生活既充实又幸福。记者卢玉凯陆谷采访报道。